黑人范范婚后又有一对双胞胎菲菲与翔翔。今天6号，夫妻俩请到保姆小亨宝的妹妹来帮兄弟俩打理发型。不过网友关注的是双胞胎身上穿的发热衣，这种又紧身又保暖的成套儿童装，连黑人也忍不住直呼好有喜感。怎么那么有喜感呢？随着天气日渐转凉，网友看着双胞胎穿着大红发热衣，不禁注意到一旁的妈妈居然还穿着夏天的短袖短裤。